感谢主，我们都属耶稣基督。耶稣基督，他是我们生命当中唯一的盼望，也就是因为他，我们才能够欢喜快乐度过每一天哦。不管外面怎么样，但是我们现在在这里，我们都是蒙福的人。阿门。我们一起用感谢的心，我们一起来唱这首歌，我们都很熟悉《宝贵十字架》。第一段，我们先请姐妹来唱。
耶稣，我们感谢你。主耶稣，我感谢你，你的宝血为我而流，宝贵是加上一直记得，当我们认识你的那一天，我们的心是何等的欣喜，就像这宝贵十字架的故事一样。我们今天来到你的面前，我们要再次向你说：主啊，我们要感谢你的恩典。主啊，因为你给我们新的生命，不管我们过去是一个什么样的人，我们现在在这里，我们知道我们要为你而活。谢谢你，主啊，因为外面虽然有暴风雨，但是我们在这里，我们平安的站立。让我们更珍惜我们所拥有的每一天，更知道我们活着是为了要敬拜你。谢谢你，主啊，让我们不轻看我们自己，因为我们知道生命是你所宝，是你所赏赐给我们的宝贵的礼物。主啊，也让我们每一天能够活在荣耀你的那一种喜悦当中。我们知道我们的生命只有一个目的，就是要为你而活。感谢你，赞美你，因为我们怎么可以不为你而活呢？谢谢你。主啊，我们但愿保罗他所说的现在活着不再是我，乃是基督你在我们里面活着。主啊，让我们不是只会背诵这句经文，我们是要真实的去活出来。主啊，我们今天来到你的面前，我们要再向你说，主啊，帮助我们，帮助我们能够学习怎么去放下我们自己的软弱，我们定睛仰望在天上的你，并且知道你每一天与我们同行，与我们同在。感谢赞美你，我们将感谢祷告奉靠耶稣基督的名，阿们。主啊，我们怎么能够为自己活呢？在这首歌，我们先请志刚传道跟惠子传道来带我们唱。
到我们的神的面前，开口向他祷告。因为今天早晨就是神所赐给我们这宝贵的时刻，我们来到他的面前，因为明天如何我们不知道，我们把握珍惜能够来到他面前的时候，我们一起同声开口。再一起从头来唱这首歌，献给我们的神。我怎能够为自己活？你主耶稣为我惨死在十架。把这首歌当成是我们的祷告。流出宝血，洗我罪过，如此后。拣选我们，拣选我，在创世之前，你接纳我，虽我并不完全，你引起我，让我被鼓舞，被改变。是我们生命中是一个奇迹，我们感谢你，赞美你。是我，现在活着，你不再是。